大家好，我是铲车哥。今天前面来了一部挖机啊，这个挖机师傅很牛啊，很陡的坡他要下去，该怎么上来呢？我现在拍给大家看一下，能不能上来呀？我了个擦，这么屌！哎呀，厉害了，我的哥！百花正盛開，夢醒再沒有存在，負過千般愛，換到千般恨，誓約已經變疼愛，事已到此永難改。莫非世事常意外，讓我哭千遍，滴了千點淚，誓約